大家好，我是腿，这是我9号 MZ Mix 新设置的报警音效。之前我一直用的是提莫音效啊，再给大家回味一下。设置完成，提莫报警音效，关闭蓝牙试一下。OK， 车辆现在没有拦截蓝牙，我们触发一下报警。怎么样，腿哥品味还不错吧？还有，今天简单开箱一款夏季头盔。之前有好多粉丝问我夏季戴哪种头盔不热，这个问题我觉得你只要戴了头盔它都会热，所以咱买头盔第一还是要注重质量，第二就是看颜值啦。这是赠品，应该是冰袖之类的东西。这个是额外配的黑色镜片，原装镜片是透明的。哇，不错哦，还有这个袋子。一般只有全盔或者是分之3盔会送这种包装袋。哎，拿出来了，3C 认证 A 类 VOX 头盔，我买的是亮黑款。这个就是原装那只透明镜片，这是送的黑色镜片，可以切换安装使用。它这里边是内衬啊，这内衬是网状的，摸起来还是质感不错的，而且还是透气的那种网状的。这有一个松紧头围的。我偏瘦，后脑勺有点高，这个功能很实用。它这个卡扣，说实话卡的是很紧，给人的感觉非常的安全。这个头盔，不错不错，我个人还是非常满意的，质量还是不错的。这戴起来热不热？那骑几天再说吧。反正今天高温37度，咱待会儿出去跑单，看看感觉怎么样吧。哎呀，帅！好了，今天的分享视频就到这了，下期见。